看到这个大盒子了吗？天猫精灵带屏幕 Pro Max Ultra 版本。小爱同学，我在。我不爱你了。天猫精灵，你这是有了新欢就忘了旧小爱呀，伤心。Plus 版本和之前那个天猫真不一样了啊！我不知道这个贵一点的这个天猫，它的质地会不会比那个便宜一点的要好？好吧，我们先把它看一看，好吧，看一看。插入我们电源。哎呀！太亮了！天猫精灵，它也有带屏幕版本的哈，它也有带屏幕。这个，哎呀！黑白，彩色啊！哇，这个音质哇！哎，不爱，哎呀，快滚！我操！哎呀，扔过头了！哎呀，墙被他妈的打坏了！哎呀，对不起，小爱同学，我操！你看这白色都是墙的那个粉末，它被摔出来了。Later。天猫精灵，我在，你说。有人肯定要问啊，墨宝，你是2个音箱，你干嘛呢？你就不懂了是吧？买2个音箱干嘛？第一个啊，舍不得天猫精灵啊。我在。别，哎，怎么退不了？别放了，别放。哎呀，您还没。哎呀。第二个，小爱同学买都买了是吧？我在。小爱同学，我在。关机，小爱同学。再说一遍吗？小爱买都买了，你把它。我在。我叫你小爱，不是小爱。可以再完整说。哎呀！关机。好的。第二，小爱买都买了。你扔了也怪可惜的啊！大家都知道那个3D 立体音效是吧？买2台音箱可以就组成3D 环绕立体声，堪比那个电影院啊，杜比环绕世界。然后把他们2个大爷啊请到家里边来，主要是为我耳朵提供服务的，你知道吧？只要他们2个能同步播放一首歌，然后我就能享受高清3D 立体环绕音响，就把2个音响放到脑壳这边。很舒服哈，很舒服。现在就开始3D 环绕立体音响实验。小爱同学，天猫精灵，我在。天猫精灵，我在。播放周杰伦的《花海》。好的。这就为主人播放周杰伦的《花海》KTV 版伴奏。周杰伦的《花海》不是伴奏啊！你这个小天猫精灵，小爱同学，哎呀，暂停，小爱同学，暂停，小爱同学。重来一遍。小爱同学，天猫精灵，我在。播放周杰伦的《花海》。这就为主人播放周杰伦的《花海》KTV 版伴奏。不是 KTV 的花海。哎呀，不是 KTV 伴奏啊！它这个屏幕，哎呀，你小爱同学，我在。暂停。天猫精灵，暂停！终于让我找到一首歌，哎呀！天猫精灵，小爱同学，我在，你说。小爱同学，欢迎来到小爱同学的知识星球。小爱同学是小米公司，我晓得。哎呀，天猫精灵，好，主人。小爱同学，我在。播放雪宝宝。好，可爱俏皮的雪宝宝送给你。哎呀，小爱同学，我在。重新播放天猫精灵，我在。重新播放。哎，对不上啊，这个。小爱同学，我在。重新播放。哎呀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雪宝宝。哎，你这个还小爱同学，我在。不对呀，不对，你这个不是雪宝宝，小爱同学，
天猫精灵才是雪宝好，宝。主人。哎呀，你不，不是哎呀，的，让我们一起哎呀，小爱同学我在。播放雪宝宝。好，可爱俏皮的雪宝宝送给你。哎呀，小爱同学，天猫精灵，小爱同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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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小爱，我在。大家都是人工智能的一份子。哎，天猫精灵，天猫精灵，哎，我在。好的。暂停，暂停。你说啊